开始了。对吧？哦，我们现在要帮 Cooper 擦药药，我刚才已经帮他擦完这一只脚了。因为夏天到啦，狗狗它们的身体都会很热，但是呢，狗狗它们的身体没有毛细孔，所以闷气都会闷在里面，因此呢，它们的皮肤都会这样子红红的。我们就要帮它上药。你没关系，你就固定拍 Cooper 的脚就好了，不要激动。好啦，好啦。通常擦这个药大概隔天早上就好了，但是一定要把它贴那个透气胶带。好嘞，好嘞，好。有的时候像狗狗它们毛里面啊，就是包覆着毛，你都不知道狗狗它的皮肤是不是已经有包。所以时不时就要把它们毛剃掉，让它们透风，尤其是夏天的时候。好啦，好乖哦。这是脚缝也要擦哦。你看，你看这个红彤彤的，红彤彤的。很痛哦，它一定很痛。好了好了，接下来再用透气胶带把它包覆起来，不要再让它去舔。然后就可以让狗狗去睡觉了，去睡觉吧。拜拜。擦完药之后呢，一定要记得帮宠物戴上头套。就这样就好，戴好了。今天晚上还会很不舒服，因为只能戴着头套。来要睡觉了。